新冠病毒让人类精疲力尽，到底自然免疫和疫苗免疫谁比较强，各界争论不休。中研院院士陈培哲指出，新冠病毒已经是人类第五个冠状病毒，前四个早已和人类走向共存，未来新冠不只是流感化，而是会走向感冒化。其中因为自然感染产生的保护力更高达90%，可以维持一年，效果比打疫苗还要好。他更以非洲为例，当地许多民众没打疫苗也没吃药，新冠死亡率高达2%多，但到后期个案就变少，就是因为大部分的人都已经被感染，拥有自然免疫，但也有前提，得在身体健康的状况之下，不能有重症风险。国外研究更发现，自然感染和疫苗接种获得的混合免疫会更强大，但眼前全球都还被 Omicron 整得晕头转向。Omicron family is definitely a family I'm getting sick of. BA 1.2.3.4.5. Omicron 大举入侵纽澳，现在在澳洲有3个 Omicron 亚变种 BA.2.12.1 BA.4 和 BA.5 同时传播，传播力都比 BA.2 高25%，甚至可能造成已确诊者重复感染。纽西兰也遭到 BA.5 入侵。根据英国卫报报道，5月初平均每日新增感染率，纽西兰每100万人1566例，澳洲每100万人1515例，在人口超过100万的国家当中，分居全球第12名。疫情升温程度不容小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